大家好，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我是一彩，和你一起了解生活，享受美好的独处时光。今天这期咖啡屋要讲的内容是中年美女会有的6个特征，中2个都比同龄人年轻，看看你中了几个，希望你喜欢，订阅支持。奥黛丽·赫本曾经说过，女人的容貌是最不可或缺的资本。在这个五彩斑斓的世界里，女人的美丽是一道耀眼的风景线，让人无法不为之倾倒。然而，令人感到遗憾的是，很多人只把美丽与年轻画上等号，甚至有人因此发出最是人间留不住，朱颜辞镜花辞树的深深叹息。但实际上，年龄并不是衡量美丽的唯一标尺，特别是中年女人，岁月并没有剥夺我们的美丽，反而像是一位巧手的工匠，为我们精心雕琢出了独一无二的魅力。这期咖啡屋就让我们一起看看中年美女身上的不同之处。而你又中了几个呢？1. 女人中年时期的美是一种全新定义的美。中年美女顾名思义，就是那些到了中年之后仍然能够赢得外界赞赏，被视为美女的女人。她们有出众的气质，容貌或许不是最完美的，但五官端正，给人一种清新脱俗、自然舒适的感觉，美的更加内敛而持久。许多女人会觉得年龄增长就意味着失去了美丽，因此到了中年就放下了对自己的外在形象的追求，最终给人一种年华老去的印象。然而，这种将美丽与青春捆绑在一起的想法显然是片面的。中年女人的美实际上是一种更加成熟深刻的美。我们的美或许不再像年轻时那样耀眼夺目，但却如同傍晚的夕阳，散发出柔和而温馨的光芒。2. 中年美女 vs 年轻美女有何区别？区别1，对美的定义与标准不同。年轻美女按照现在的审美标准，普遍被期待拥有一张精致的脸庞，比如瓜子脸型，明亮的大眼睛配上迷人的双眼皮，再加上白皙细腻的皮肤。身材方面，她们追求极致的纤瘦，甚至是有点病态的骨感美。而到了中年，女人对颜值和身材的追求开始有所变化，不再像年轻时那样苛刻。此时，五官的端正和身材的健康成为了更重要的考量因素。中年美女注重的是内在的贵气与外在的穿搭品味，她们懂得如何通过得体的装扮和优雅的举止来展现自己的气质。在同龄人中，这样的女人往往能够凭借自己的魅力脱颖而出。区别2，对穿搭的看法和见解不同。年轻美女热衷于追求时尚的穿搭方式，她们紧跟潮流的步伐，希望能展现出自己的独特魅力和个性。然而，对于穿搭的得体性，却存在着不同的看法和见解。近年来，一些网红穿搭方式如屁帘穿搭、露内裤边穿搭、内衣外穿等逐渐流行起来。这些穿搭方式看似前卫大胆，但在一些人眼中却显得不太得体，甚至给人一种廉价的感觉。相比之下，中年美女在选择穿搭时更加注重合适与得体，对于太过个性化的穿搭方式，会觉得与自己的年龄和阅历不太相符，也不符合自己的审美眼光。相反，她们更喜欢那些能够展现出无灵感气质的穿搭方式。通过选择剪裁合身、版型优美的服装，以及搭配合适的色彩和配饰，中年女人能够轻松打造出优雅且减龄的穿搭效果。3. 中年美女的6个特征。中年女人和年轻女人之间，真的不能简单的拿来比较。我们常听到有人感叹美人迟暮，但实际上，这往往只是将中年女人的外貌与她们年轻时的样子相比较，觉得她们容颜不在。这样的评价其实非常不公平。要真正评判一个中年女人是否美丽，我们应该把她放在同龄人中去看。
这样才是更加公正和恰当的做法。以下是6个被广泛认可的中年美女特征，采用正确的方法，我们也能拥有。特征1，头发茂密。大家都知道，女人上了年纪后，因为各种身体的原因，头发容易掉变少。但是如果能保持一头浓密又闪亮的头发，那她在中老年女人中就已经很出众了。头发多不只是表示中年女人身体好有活力，还是让她们变得更美的一个好帮手。头发多了就可以打造高高的头顶，让脸看起来更小更精致，还可以轻松地做出各种漂亮的发型，让自己更加迷人。其实只要正确的洗头和护发，我们也能成为头发茂密的中年美女。1，千万别挠头，这对头发和头皮都不好。在头皮出油的前一天，记得洗头，水温控制在35到37度之间，这样最舒服也最适合头皮健康。2，定期更换洗发水。研究显示，每隔1到2个月换一种牌子的洗发水，有助于头发的生长和发质的改善。口碑好的洗发水可以轮流使用，别总是用同一个牌子直到空瓶。3，根据你的头发需求来选发膜。如果你的头发缺水，就选择那些主打补水封层的发膜；如果头发缺蛋白，就选择那些主打补充蛋白的发膜，这样按需使用，效果会更好。4，洗头前先用梳子把头发梳顺，这样可以减少洗头时的打结和脱发。洗的时候可以用起泡网或者起泡器把洗发水打成绵密的泡沫，然后再抹到头发上，这样也能减少脱发。洗完头后，用干发帽把头发包起来，等头发半干的时候，再抹一些护发精油，最后用吹风机把头发吹到9分干就可以了。5，洗头的时候记得用指腹轻轻揉搓头皮，千万不要用指甲去抠，这样很容易伤到头皮的保护层，导致头皮问题更加严重。特征2，气血足。中年女人的美丽其实很大程度上源自于身上散发出的那种独特的生命力。女人到入中年，很多人会显得老态龙钟，这其中气血往往起到了关键的作用。就像下面这幅图，左边女人的皮肤黄黄的，暗淡无光，甚至还有一些色斑，这样的状态就很容易让人感觉到她的年龄和疲惫。然而反观右边女人，气血充足，红润而有光泽，整个人的精神状态都显得非常饱满。这样的她不仅看起来年轻了许多，更是容光焕发，让人忍不住想要多看几眼。可见对于中年女人而言，补气血很重要，它不仅能提升身体机能，还能让人焕发自然的光彩，连腮红都省了。以下是4款建议50岁后女人常喝的汤品，它们能够帮助补气血，让你睡得香，焕发青春活力。1，红枣桂圆汤。食材准备很简单，就是红枣、桂圆干和一些冰糖。红枣要洗干净，记得把核去掉。桂圆干也要洗一洗，放在旁边备用。做法如下，先往锅里加点水，然后放入红枣和桂圆干，先用大火把水煮开，看到水开始翻滚了就转小火，慢慢炖着，这样可以让红枣和桂圆干有足够的时间吸收水分，炖到它们都变得很软糯。等红枣和桂圆干都炖好了，就可以加冰糖了。冰糖的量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放。冰糖放进去后，等它慢慢融化在汤里，就可以关火了。这样，一碗热腾腾、甜丝丝的红枣桂圆汤就做好了。喝一口，满口的香甜，暖身又暖心。如果你经常感觉脸色不太好，或者想要让自己的气色看起来更红润一些，就可以试试这道红枣桂圆汤。2，当归羊肉汤。食材是当归、羊肉、生姜，还有适量的盐。做法如下，首先把当归洗干净，切成片，
羊肉也洗干净，切成块，生姜切成片备用。然后在锅里加上水，把羊肉块和生姜片放进去，用大火煮。煮开了之后，把上面的浮沫撇掉。接着把当归片加进去，把火调小，慢慢炖，一直炖到羊肉变得熟透。最后加上适量的盐来调味，就可以出锅享用了。这道菜的功效也很棒，当归是大家都知道的补血的好东西，和羊肉一起炖可以温补气血，特别适合那些体寒、手脚冰凉的人吃。吃了之后会让你感觉全身温暖如春。3. 枸杞鸡汤。食材包括一些枸杞、适量的鸡肉，还有少许的盐。做这道菜的时候，我们首先要做的是把枸杞清洗干净，放在一边备用。接着把鸡肉也清洗干净，然后切成块。接下来我们在锅里加上水，把鸡肉块放进去，用大火煮。等到水开了之后，我们要把上面飘着的那些泡沫撇掉，然后我们就可以把之前准备好的枸杞放进锅里了，把火调小，慢慢的炖，直到鸡肉炖得熟透了。最后我们加上适量的盐来调味，就可以出锅享用了。这道枸杞炖鸡肉的功效可不小，枸杞里面含有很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对我们的身体很好，而鸡肉也是一种很有营养的食物。把枸杞和鸡肉放在一起炖，能够滋补我们的肝肾，还能养血明目，对改善视力下降、腰膝酸软这些症状都有帮助。4. 黑豆猪蹄汤。食材只需要黑豆、猪蹄和一些盐。首先我们要把黑豆提前泡发，这样它们更容易煮烂。接着把猪蹄洗干净，切成适当大小的块，然后我们在锅里加一些水，把切好的猪蹄块放进去，用大火煮开。等水开了之后，会有一些浮沫飘在上面，这时候我们要用勺子把它们撇掉，这样煮出来的汤会更清爽。接下来我们把泡发好的黑豆加到锅里，然后转小火慢慢炖。这个过程需要一些耐心，因为我们要等到猪蹄和黑豆都炖得熟透，这样它们的营养和味道才能完全释放出来。等炖得差不多了，我们就可以加入适量的盐来调味了。盐不要加太多，以免盖过了食材本身的味道。最后我们就可以把这道美味的黑豆猪蹄汤盛出来享用了。这道汤还有很多好处，黑豆富含蛋白质和铁质，对身体很好，而猪蹄则含有丰富的胶原蛋白，对皮肤特别好。所以这道黑豆猪蹄汤能够补肾养血，滋润皮肤，改善皮肤干燥、粗糙等问题。不过要注意适量食用，因为猪蹄的热量还是比较高的。特征3，皮肤白净。每个人的肤色都不一样，有的人皮肤偏白，有的人则偏黑，但不管怎样，大家对于美丽肌肤的期待总是一致的，那就是希望自己的皮肤能够白净光滑，看起来没有太多的瑕疵，这就是美丽肌肤的共通之处。俗话说得好，一白遮百丑，意思就是说，如果一个人的皮肤白净，那么他身上的其他小缺点，比如身材不够完美，或者五官不够精致，都会被忽略掉。相反，如果皮肤偏黑，那么可能就会让人觉得整体形象不够出色，甚至有时候会让人产生一些不好的联想。这就是肤黑毁所有的意思。对于中年女人来说，如果皮肤能够保持白净，那么她整个人都会显得非常有气质，有一种天生的贵气感，无论走到哪里，都会成为众人瞩目的焦点。那么中年女人怎样养出好皮肤呢？其实只要坚持这4个好习惯，就可以让皮肤紧致又白皙。1. 少晒太阳。虽然这个话题已经说过很多次了，但真的不能忽视，因为防晒直接关系到我们皮肤的健康和美丽。太阳里的紫外线可是皮肤的大敌，它会让我们的皮肤变黑变老，就像烤焦的面包一样。
紫外线也会让我们的皮肤受损，而且这种伤害是累积的。更糟糕的是，皮肤的光老化是不可逆转的，一旦皮肤被紫外线伤害，就很难再恢复原来的状态了。所以我们得从现在开始就做好防晒工作，每次出门前都要记得涂防晒霜，戴帽子，穿长袖衣服，尽量避开太阳直射的时间段。只有这样，我们的皮肤才能保持紧致白皙，远离紫外线的伤害。2. 敷完面膜要洗脸。想要拥有紧致又白皙的皮肤，那就得勤快地做面膜啦。补水保湿面膜和美白面膜都是你的好帮手，只要坚持敷，1个月下来，你的皮肤就会有明显的改善。你想想看，皮肤水分充足了，它就不容易松弛，自然就紧致了许多。而美白面膜呢，它能帮你代谢掉黑色素，还能抑制黑色素的形成，让你的皮肤越来越白。但是有个小细节你可得注意了，那就是敷完面膜后，一定要记得用水冲洗干净，因为我们敷面膜的时间一般都是在15到20分钟左右。这个时间已经足够让肌肤吸收到足够的营养了。如果敷完后不及时冲洗，反而会让皮肤感觉黏黏的，增加皮肤的负担。3. 睡前练20分钟瑜伽。每天晚上睡觉之前，我们都可以抽出20分钟以上的时间来做瑜伽。这个习惯不仅可以帮助我们修身养性，让内心更加平静，还能让我们的身体得到放松，缓解一天的疲劳。瑜伽还可以帮助我们加快身体的新陈代谢，促进皮肤的血液循环，让皮肤更加紧致有弹性。如果你对瑜伽还不太熟悉，不用担心，现在网络上有很多瑜伽视频教程，你可以搜索一些适合自己的视频，跟着学习。4. 多喝蜂蜜水。饮食健康与我们的皮肤状态息息相关，想要拥有好皮肤，就要从日常饮食入手，少油少盐，多吃水果和蔬菜，这是保持身体健康和皮肤光滑细腻的基础。除此之外，我还想向大家推荐一个简单易行的方法，那就是每天喝1杯蜂蜜水。很多女明星在皮肤保养上都离不开蜂蜜的助力。蜂蜜自古以来就被誉为天然的美容圣品，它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和抗氧化物质，能够滋养肌肤，延缓衰老。每天清晨或睡前用温开水冲泡1杯蜂蜜水，不仅可以促进胃肠道的蠕动，帮助消化和排毒，还能为我们的皮肤提供充足的营养和水分，使皮肤更加水润有光泽。更重要的是，蜂蜜还具有强大的抗氧化功能，能够抵抗自由基的侵害，减少皮肤受到的伤害和老化。长期坚持喝蜂蜜水，你会发现自己的皮肤变得更加细腻、光滑、有弹性，仿佛焕发了新的生机。特征4，不胖不瘦的身材。与年轻时候大家都追求的纤细苗条不同，女人一旦步入中年，身体难免会发生一些变化，因此拥有一个既不太瘦也不太胖的适中体型，成为了追求健康美丽的关键。太瘦的话会显得有点病态，而过于肥胖又显得笨重和臃肿。所以我们在保持身材这件事上，特别需要掌握好那个度。只有当身体各部分的比例恰到好处，我们才能优雅又自信。想要保持好身材，可以试试以下3个方法。1. 每天贴墙站立20分钟。这个方法不需要任何复杂的工具，只需要一面空墙壁就可以了。很多人可能不知道，这个看似简单的动作，其实比出去跑2圈更能有效地消耗脂肪。你可以在中午或者晚上吃完饭后，找一面空墙壁，然后收紧小腹，全身都收紧，把脚后跟、小腿肚、臀部、腰部、背部、肩部以及后脑勺都紧紧地贴近墙壁。这个动作不仅能帮助你瘦身塑形，燃烧多余的脂肪，
还能改善弯腰驼背、耸肩探头等不良体态，让你的身姿更加挺拔，气质更加出众。2. 饮食7分饱，不节食，但也不吃多。清淡饮食，少油少盐少调味品，那些零食什么的也尽量少吃，特别是那些油炸的、油煎的，比如油条、油饼、炸排骨，还有烧烤都要远离。那些甜滋滋的蛋糕、甜点还有奶茶也别再喝了，热量太高了。我们可以多吃一点鱼肉、虾、牛肉、鸡肉这些。烹饪的时候最好是蒸啊煮的，像鱼就清蒸，别红烧了，虾就水煮，别油焖了。蔬菜也要多吃，可以自制一些柠檬水，或者自己榨点果汁来喝。睡觉前肚子最好是保持微微有点饿的感觉，这样比较好。3. 每天揉腹20分钟。人到中年，腰腹部会堆积更多的肉肉，每天晚上揉腹，不但可以瘦小肚子，还可以促进消化，清肠排油，缓解便秘。良好的排便有助于保持身材，经常便秘的不但容易长斑，而且小肚子容易突出，不好减。做法很简单，平躺在床上，左手覆盖肚脐，右手叠加到左手上，缓慢地围着肚脐进行按摩，可以扩大范围到胃部。顺时针揉腹100圈，逆时针揉腹100圈，循环往复，每天大概20分钟左右。特征5，良好的体态。除了保持健康的身材，中年美女还需要关注自己的体态，这也是展现魅力的关键。古人常说，女子之美，仪态为先。站立时身姿挺拔有力，坐下时姿态端庄大方，行走时步伐轻盈稳健。这些体态上的细节虽然微不足道，但却能够深深地打动人心。我们可以采用以下方法塑造良好体态，打造优雅好气质。1. 面部的表情管理，需要自然舒展不夸张，面部表情也是体态的一部分。当我们做出过于夸张的表情或是挤眉弄眼时，这些都会让我们的气质大打折扣。哪怕你的颜值再高，也难以抵挡这种不良习惯带来的影响。而真正优雅的女人，她们的面部表情非常自然，既不会显得僵硬，也不会总是板着一张严肃的脸。相反，她们会时刻保持微笑，这种微笑不仅仅是嘴角上扬那么简单，更是从心底散发出来的温暖和善意。她们的眼睛里总是闪烁着光芒，仿佛能洞察人心，又充满了温柔和魅力。2. 肩颈要展开，腰背要挺直。在让身体姿态变好的过程中，放松肩膀和脖子特别重要，这样能让我们的背更直，肩膀更开，而且肩膀和脖子也不会那么累和不舒服。为了达到这个效果，我们可以尽量别看太久手机或电脑，把手机或电脑放高一点，让眼睛不用往下看那么多。如果可能的话，也可以用枕头垫高头，让脖子更舒服。如果时间允许，可以每天做做运动，比如瑜伽、平板支撑，来锻炼腰和背部的肌肉。3. 站姿要优雅端庄，不可太松弛。站姿的失当，往往是导致许多中年女人气质骤降的关键因素。在日常站立时，我们应当时刻铭记，保持背部挺直，双肩自然放松，同时不忘时时刻刻收紧腹部。这样的站姿不仅有助于塑造出优美的身材曲线，更能给人留下自信、从容不迫的印象。此外，在站立时，我们应尽量避免过分依赖支撑物，如墙壁或椅子靠背等，以免削弱自身的稳定性与独立感。4. 走姿要挺胸抬头，速度均匀。在行走时，我们应当注重姿态与步速的协调，无论身处何种场合，都应保持抬头挺胸的姿态，双肩自然放松，手臂随着步伐轻轻摆动，迈步时既不过于急促，也不过于迟缓，以一种自然而均匀的速度前行。
维持平稳的步态，不仅能够彰显个人的独特气质，更能让人显得优雅而从容不迫。5. 坐姿要挺直腰背收腹，避免翘二郎腿。坐下时，中年女人也别太松弛，务必挺直背部，注重收腹，同时避免翘二郎腿或双腿分开等不雅坐姿。您不妨借助椅子的边缘作为支撑点，以保持身体的平衡与稳定。这样的坐姿更有助于减轻腰椎的压力，让您在优雅中享受舒适。实际上，中年女人无论是站立、漫步还是静坐，都应当细心留意自身的姿态是否自然流畅，尽显优雅，维持一种积极向上的精神状态，避免过于刻意与紧张。这样的你将散发出一种难以抗拒的魅力，让人一眼望去便觉美丽动人。特征6，自然大方的打扮，人是桩桩，全靠衣裳。会打扮和不会打扮的中年女人，她们之间的差别真的很大。不过，就算是那些很会打扮的中年女人，也并不能随随便便就被叫做中年美女。通常，只有那些打扮的既不过于追逐时髦，也不过分炫耀自己，追求自然得体的装扮的女人，才能真正被大家认可为中年美女。我们无需将美与年龄捆绑在一起，因为美本身就是一种多元化的存在。随着岁月的流转，不同年龄阶段的人们对美的理解与追求，也会随之发生相应的变化。愿你也是中年美女，优雅到老。好了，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或者看后有所醒悟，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欢迎留言和投稿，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遇见更好的自己。我们下期节目见。